劳工有劳保的职灾给付，不过农民家是做些诉讼的，啥无嘛保障哦。平东县政府今年都开的农业劳动力站，正要上片研讨会，希望提倡屯农民表业职灾保险政策。不过也有农民提出讲，保费会造成负担么？全国第一场农业劳动人口进入上片研讨会，足球开会，系请来普惠关节还有专家学者同农业代表向下讨论，以上几天农业劳动人口进入灾害保障。农民大死，三十八栋大死遗产，那这个算不算职业灾害？那这个呢？目前的法律也不足，我们怎么样去确保我们这个广大农民的原来投保的权益？是还有职场安全的问题啊，像刚刚有提到机械啊，使用机械啊，电器危害啊。科学发表农业劳动灾害研究报告，说明农业那么职灾尤其重要。因政府讲，屏东的经济发展而依赖农业，还是了下做农的人唔难，所以希望同农民那么职灾保险政策，鼓励后生人全故乡。提升的农民肯定安尼个政策，但是每少保险费用会增加负担。讲的是改好啦，问题一千万出，那万载农民再提出也得钱出来。哦，其实哎，老实讲起啦，好的时间，生产量好的时间，东西买又有钱，哎呀，老实讲，唔是保险都唔怕啦。可能也会雇主的部分啦吼，可能就会增加其他成本啦吼，比如讲其他个场所的部分，几天来爱去参加保险嘛，哦，长益保险嘛吼。啊，就讲啊，伫遐内都有人那抢人工啊做物个，人家这边替人替人家做协调，就诉讼做物啊，有点保障。对雇主来讲，也是一种保障啦。罗北的农民虽然已经习惯无职业灾害的保障，但是要肯定政府推动农业劳动人力那么职灾保障的政策，有机会创造较好个就业环境，使后生人将来做农。客家新闻潘兴峰，屏东报道。